他是说一个石子至十公尺高的地方呢自由落下，然后现在不计空气阻力啊，问你说石子落于地面瞬间那个速率等于多少啊？问这个着地前的那个哈速率等于多少？那讲到这个先提一下哈，很多同学他们会认为东西打到地板就给它停下来啊，对不对？然后答案就直接显零。好，但是你要小心哈，我们通常问这种题目，问说它下降十公尺。要打到这个就是落地的那个时候速率等于多少，通常我们会这样子问，问说落地速率的时候通常是指这个东西刚好来到那个地面但是还没有碰到地面的那个瞬间，这样懂意思吗？所以我们在问说你东西自由落下十公尺的那个落地前的那个瞬间那个速率等于多少，问的是还没有打到地板哦，这样可以吗？所以答案不要写零哦，因为很多人都有这样的迷思概念，认为说啊东西掉下来咚啊打到地板不就停下来吗？对不对？啊，那这样子这个题目有什么好问的？好，所以我们都是问落地前一瞬间还没有打到地板的那个时候的速度有多少？那当然你可以想啊，你从十公尺高这样一路这样哇，一路这样子重力加速度这样下来，那个落地前一瞬间那个速度当然是很快的，对不对？那就问你，那就是问你那个时候那个 v 等于多少这样？好，那这个题目很明显没有空气阻力，那就是做一个等加速度运动，对不对？先看你这个题目，你要用画图的还是要用代公式，其实都可以。好，那因为这个题目这样哈，从这边自由落下，我们可以确定的是，它在运动落下瞬间那个初速等于多少？零嘛，对不对？这边是零，好，然后现在有吊球末速，那这个题目现在好像时间不晓得，对不对？那我们这样好不好？就利用第几个公式，那个只要有距离，只要有加速度，就可以算速那个 v 等于多少的，有没有印象？我们那个等加速度运动公式里面的那个末速平方的公式有没有？好，所以你看啊，如果今天你带那个公式的话 ，v 平方等于 v 零平方加上2 as， 有没有印象？那其中的这个 a 就是我们的加速度，就是重力加速度。那这个 x 就是我们讲的位移，对不对？好，所以你在带这个公式的时候特别注意哈，我们在等加速度公式里面，凡是所有的加速度、速度或者是讲这个位移，它们都是向量。那像这种它是向量的这种物理量呢，一定要记得它的什么正负号哦，因为正负号代表方向。换句话说，如果像这个题目来讲的话，来这个 A 方向往哪边？往下，对不对？自由落下嘛，现在位移往哪边？自由往下。所以这两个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同号。如果你取这个正，这个就要取正，就是令向下为正的意思。如果这个取负的话，这个就要取负。总之在这两个如果乘起来之后，那个量值就是正正或负负。它都是一个正的，这样可以，要注意这个方向。好，那我们现在带这个公式有什么好处呢？因为它初速等于多少？初速为零，所以这项不用算，可以吗？直接 v 平方等于 2as 就好，好，那我们就带进去了哈。所以末速假设是 v， 我们要求这个末速，对不对？ v 平方等于2。好，那我这样，既然大家都往下，我就令向下为正，所以这个 a 等于多少呢？ 9.8， 这个取正的。啊，位也是往下，对不对？所以我也取正的，就变成10，这样可以吗？所以要去算的话，v 平方等于多少？好，那这边我们可以这样有个小技巧，你看这个10乘进去是2乘以98，对不对？那这个98里面我把这个2拿到前面给他，这个98拿掉个2之后，所以剩下多少？剩下49，49是相当于7的平方，这样可能比较好算，对不对？好，所以这样算出来答案等于多少？开根号之后，所以答案就是14，而且单位就是公尺每秒。好，那提到这个东西哈，末速平方公式它其实还有另外一种能量的想法，我顺便介绍一下好了哈。这题目还有另外一种解法，怎么解？怎么解？你接下来之后不是不计空气阻力吗？对不对？那没有空气阻力的情况下，它的力学能要守恒，力学能守恒就表示最高点的位能要换成最低点的动能。好，那如果你有这样的概念的话，对不对？好，你利用那个，因为像力学的守恒嘛，所以最高点的位能的公式是这样，mgh。那来到这个地方的动能就是什么？就是二分之一的 mv 平方。好，所以这题目其实它其实有一个能量的解法。好，那你看哦，如果你要这样的想法的话呢，这个 mv 消掉之后，对不对？你把这个二如果拿到左边，其实也可以发现哈，那这个所谓的力学的守恒。跟我们这个等加速度运动，它基本上的精神是一样的，对不对？这个二一过去，不是二 gh 吗？不就等于这一项，对不对？这边不就 v 平方，不就是它吗？可以哦。所以如果这样解的话，其实也很快哦，就变成9.8乘以10，这边就是二分之一的 v 平方。
按教育姐的话跟刚才一模一样，你也会算出这个14这个答案。好，那我就这样哈，这个另外用一个能量的解法提供给同学。那如果这个部分同学还没有办法，现在还没有办法接受的话，没有关系，我们在后面讲到那个能量的那一章节，我们再回来看这个题目。